8月10号，我在重庆有一场演唱会，希望大家到时候来重庆看我。如果有机会，我可以开到贵阳来，给我点尖叫声好吗？改哥，你爪子。贵阳真的有点燥，该说不说。贵阳造场呢，在我心目中排全国前三的城市太少了，乐宝挺好喝。贵阳，乐宝。犯罪走，上我的哈太请举手，不知道会不告我那个活该你套扣。这个四川话是不是还挺标准？乖乖哥。全身是汗，但是我刚才已经擦干了。你干了个什么啊？你哪里有汗？没有，我不敢跳，我怕把电脑跳掉了，待会儿断电了很尴尬的。如果8月10号你可以来到重庆，我们一起喝萝卜开演唱会。哇，你们贵阳分手。